李师傅下乡装空调，一进门，男主人就又递烟又给开饮料，忙了一上午，空调装好调试完了，李师傅收拾东西准备回家了，女主人却堵在了门口。在咱农村，干完活不吃饭就走，那可不行。李师傅直起腰，手里还攥着工具的袋子，连忙摆手：不行，不了嫂子，真不用麻烦，我得赶去下一家，在邻村，别让人家等急了。男主人也走了过来，手里还拿着刚拆封的烟盒，往师傅兜里塞。师傅，你别跟俺们客气，下一家那边俺帮你打个电话说一声。你这一上午忙的是满头大汗的，爬高上低的，不垫垫肚子哪行啊？再说俺家这空调是给儿子婚房装的，你装的这么仔细，制冷效果也好，俺们心里高兴，咋能让你空着肚子走呢？女主人不等李师傅再推辞，直接把他的工具袋子往旁边的柜子上一放，转身就往厨房走。你俩先坐着歇会儿，我这菜都洗好了，就是等你装完空调就炒。俺家鸡圈里刚杀的母鸡炖了一上午了，就等着给你补劲儿呢。李师傅看着两口子热情的样子，实在没有办法再拒绝，只好把工具袋子放好，坐在门口的小马扎上。男主人搬了个凳子坐在旁边，又给李师傅倒了一杯茶水，说：师傅，你贵姓啊？听你口音不像本地的样。我姓李，家就在本地，小时候跟外婆在东北长大的，口音也改不了了，干这行快10年了。李师傅端起水杯喝了一口。你们村这路还行，比前几年我来的那个几个村要好走多了，当时车都差点陷在泥地里。可不是嘛，去年村里才把路给修好了，铺了水泥，不然你这拉着空调的车进来都费劲。男主人笑着说：之前俺们也问过别的装空调的，要么说乡下的路远不愿意来，要么开口就要加钱，说什么下乡费。还是你们店里实在，报了价就没有额外的加钱，你干活也仔细，刚才装外机的时候还特意给俺们说，以后下雨要注意看排水口，别堵了。正说着，厨房里就飘来了香味儿，先是炖鸡的香味儿，接着是炒鸡蛋的香味儿。女主人端着一个大盘子出来，里面是金黄的炒鸡蛋，还撒了葱花。先吃点垫垫，老头子，你去把大公鸡我炖的端出来，我端不动了，我再拌个凉拌黄瓜，咱们就开饭。李师傅看着盘子里堆着满满的炒鸡蛋，心里挺暖。他干这行这么多年了，城里的客户太多都客气，但很少有这样真心实意留着吃饭的，更别说杀自己家养的鸡了。等菜都上齐了，桌子上摆了满满一桌子，一大盆子小鸡炖蘑菇，里面飘着金黄的油花，还有炖得软烂的鸡肉，一盘子炒鸡蛋，一盘凉拌黄瓜，一盘炒青菜，还有一点自家腌的萝卜干。男主人还拿出了一瓶白酒，要给李师傅倒上。李师傅连忙摆手：酒可不能喝，下午还得开车，装空调也得集中精神，喝了酒误事儿。对，喝酒误事儿，那咱就喝饮料吧。男主人赶紧把白酒收了起来，给王师傅又倒了一杯果汁。那咱就多吃菜，多吃点，这鸡肉炖得烂，好吃着呢。女主人一个劲儿给李师傅夹菜，碗里很快就堆成了一个小山。李师傅吃的也香，鸡汤鲜，炒鸡蛋也入味儿，比城里快餐店好吃多了。吃到一半，李师傅瞥见墙角放着一个老电扇，扇叶子上都是灰，电线也有点老化了。他随口就问了一句：大哥，这电扇是坏了吗？看着挺旧的了。男主人叹了一口气：可不是嘛，去年夏天就坏了，找人修了好几次也没有修好，后来又一直就放在这儿，想着装了空调，这电扇也用不上了，就没有再管。李师傅吃完饭擦了擦嘴说：大哥，我给你看看呗，说不定就是小毛病，反正离下一家约定的时间还得等会儿，不耽误事儿。男主人一听高兴坏了：真能修啊，那可得谢谢你了。李师傅从工具袋子里拿出万能表和螺丝刀，拆开电扇外壳检查了一会儿说：就是电机上的电容坏了，还有电线也有点老化了，我这儿有备用的电容给你换上，电线也给你重新接一下，应该还能用几年。没一会儿，李师傅就把电扇给修好了，插上了电，扇叶子转了起来，风还挺足。男主人和女主人都特别的高兴，一个劲儿的说谢谢。
李师傅收拾好工具，准备走了。男主人突然拎着一个布袋子跑了过来，往他车上塞。李师傅，这里的是俺家种的苹果，还有点玉米面，你拿着回家吃，别嫌弃哈，都是俺们自己家种的，没打农药。李师傅赶紧推辞，大哥，这可不行啊，我修个电扇也是顺手的事儿，不能要你们的东西啊。你必须拿着。男主人把袋子往副驾驶上一放。之前俺们找了别人装东西，要么糊弄事儿，要么多收钱，就你这么实在，又仔细又热心。这东西不值钱，就是俺们的一点心意，你要是不收，俺们心里不安稳。女主人也在旁边说，是啊，拿着吧，以后要是俺们村有人装空调，俺们还介绍给你，你这么好的师傅就该多找点活。李师傅看着两口子真诚的眼神，没法再拒绝，只好收下了。他发动车子的时候，男主人和女主人还站在门口挥手，一直看着他的车开了好远才回去。李师傅开着车，看着副驾驶上的布袋子，心里热乎乎的。他觉得干这行虽然累，爬高上低的，但能遇到这么实在的客户，收到这份真心实意的对待，比赚多少钱都高兴啊。后来他再去那个村子装空调，还特意绕到男主人的家，给他们带点城里的特产。两口子又留他吃饭，跟一家人似的。